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2年的11月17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路加福音第1章68节到79节，耶利米书21章第1节到14节，希伯来书第9章23节到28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得洁净。中文的翻译中间洁净可能较容易造成咱对经文的误解，掠做是好若亲像洗衫共款的洗清气。伫过去大概宣教师嘛拢安尼讲，用宝血来洗清气。但是亲像英语翻译的圣经，伊讲 be purified。希腊文是被动的形态，英文的翻译是被净化，也是讲咱会通类似用这个净水器的概念来思考，就是将迄个水中的杂质来除去，成做一个清气的水泉。也就是讲，伫遮用安尼来譬喻咱的生命，透过耶稣基督的宝血。被洗清气，也是讲真做洁净。路加福音第1章第70节到75节，安尼记载讲，古早时代伊正着正先知来讲，伊要拯救咱脱离对敌，来脱离一切怨恨咱的人的权势。伊要咱的祖先来施落人慈，并且记得伊神圣的约。伊应允咱的祖先亚伯拉罕入世，要拯救咱脱离这个对敌，互咱一生一世坦然无惊吓伫伊的面前，用圣洁甲正直来侍奉伊。这个洁净是，互咱对这个罪内底、对无圣洁的生活，会通进入伫耶稣基督宝血的圣洁，来真真正正来得到这个救恩内底。基督徒必须爱被洁净，然后会通真做受呼召的基督徒，就是咱咧讲的选民。真做好若亲像约翰共款，过着圣洁生活，见证国活的救恩。经文咧讲，我的囝，你着爱被称作至高上帝的先知。你要做主的头前，为着伊被办道路，着爱甲伊的子民讲。对伫伊的罪来得到赦免，因要得到拯救，咱的上帝慈悲温和，伊互救恩的光照互咱，佮对天来光照一切生活伫死亡阴影下面的人，引带咱行和平的道路。好若亲像保罗所讲的，罪的代价就是死。所以因为安尼，咱就看见耶利米先知对这个背叛上帝道路、离开上帝道路以色列人安尼讲预言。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已经咧带领军队围这个城，请替阮祈求上帝。无得甲伊会为着阮来行神业，来互尼布甲尼撒来撤退。这是这个西底家王所讲的，所以我就将上帝对我所讲的话来转告因，爱因甲这个西底家上主以色列上帝安尼讲。
西底家你的军队甲尼布甲尼撒王甲伊所带领的军队拄咧接战。我要拍败你的军队，将武器堆伫城的中心。我要用全部的力量，伫生气、伫愤怒的下面来击打恁。我要抬光所有城内底的居民，人甲动物也拢要因为瘟疫来破病死亡。直到你的官员以及经历战火饥荒瘟疫存落来的，我就要交予尼布甲尼撒王甲想要灭绝恁的对敌。尼布甲尼撒王伊袂怜悯恁，同情恁，伊要置恁到伫死地。我上主安尼宣布。接下来，上主阁吩咐我对人民来讲：看啊，我上主将活路、死路拢摆伫恁的面前，就予恁家己来选择。留伫这个城的人，若毋是战死，就是枵死，或者是病死。但是伫城外围困恁的巴比伦的人，投降的袂抵到死。却有机会来逃亡。我决定要来处罚这个城，来毁灭这个城。我要将伊交予巴比伦王，伊要烧毁这个城。我上主安尼宣布。这是先知对以色列犹大王西底家所讲的预言，因为这是背离上帝的以色列人将来要面对的困境。因为人虽然听着先知的提醒以及预言，却犹原行家己的路，继续背离上帝的道路。保罗安尼讲：心相信，嘴承认，就要得到救。也就是讲，有接受的人才会通得救。拒绝的人就会通继续伫罪的道路顶悬，直到拄着灾难。虽然上帝一摆搁一摆差遣先知，了搁赏赐耶稣基督的救恩，但是若世间人无愿意接受的时阵，也是无法度来得到救。无法度得救，袂当被称作义。无有被性别，这拢是将来的问题。希伯来书第9章23节安尼讲：才会照着天顶的样式所做的器皿，必须爱用这个方法来洁净。但是天顶的这器具，必须爱用更较好的祭物来洁净。更较清楚来讲，就是这个洁净真正的意义啦，吼，就是用更较好的祭物来洁净，毋是用清水，毋是用清洁剂的这种的清洁的方式。这个更较好的祭物所指的，其实是耶稣基督。希伯来书又搁讲到，基督并无进入人的手所做的圣所。迄只不过是真的圣所的副本，伊进入到天堂，替咱徛伫上帝面头前。犹太人的大祭司每一年带着精神的花进入到伫圣所，但是基督必须爱坐摆，无需要坐摆来献家己。若无对创世以来，伊就坐摆忍受苦难啦。基督一摆献上，就完成伊的功劳。伫这个末世，将家己当作祭物来献上，来得到洗清气。到时阵，人必有一死，死了后有上帝的审判、审判。
基督也一摆献上，除掉所有人的罪。伊要搁一摆显现，毋是要来对付罪，乃是要来拯救迫切听候伊的人。伊本书讲到着耶稣基督，讲伊是大祭司，也讲到着耶稣基督将家己当作祭物来献上，来洁净人的罪。也因为安尼，咱接受耶稣基督的保护，就必定会通得到洁净。感谢耶稣为着咱世间人的罪来牺牲，伊享受救恩互咱会通对罪的中间来得到赦免，互咱的罪得到洁净。感谢基督，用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